在首相当中呢，有三种主要的门路啊。第一个是天文感情线，第二个是智慧线啊，第三个是生命线。这三大主线当中呢，可以看出整个人生的一个格局啊。而且呢，生命线不仅表现出一个人这个健康的状态，有没有疾病的困扰啊，包括一些突发的事件，都可以从这个生命线的流年可以看得出来啊。那么如果是说生命线比较完整而且呢长啊，基本上可以看到一个人非常的强健强壮，抵抗力强。反之如果生命线不完整比较短，并且弧度也比较欠缺的话，就容易出现这种身体虚弱抵抗力差。那么这期呢，大家分享这个比较少见的这种纹路特点，生命线啊出现这种双生命线的情况。双生命线很少见啊，就像两个母亲在保护自己一样啊。我们说这个生命线代表祖荫啊，包括这个原生家庭和根基的啊，预示着其人的精力非常的旺盛，容易有贵人帮扶，特别是女性的贵人比较多啊。那么女贵人多，遇到困难呢，会出现这个问题啊，容易得到解决啊。不论是在成长的过程当中，还是在工作事业上，都能够有非常顺利啊，麻烦事没那么多，比较愉快开心啊，自然就长寿健康了。剩两条生命线的人呢，生命力是非常的旺盛，精力非常的充沛。而且性格比较坚韧，无论是在生活当中的身染重病，还是在事业当中呢遇到巨大的危机，展现出来的这种抵抗力啊，包括抗压能力是非常强的啊，不容易轻易被打倒啊。这个是双生命线，在事业和职场当中会有一些帮助。并且呢，双生命线属于这种活泼好动型的啊，这个有一点多动症啊。小的时候呢有一些多动症，多动症的人呢一般呢无法安坐啊，无法安静的坐下来。不过这种手样的人呢，自我的意识非常的强啊，非常的自信啊，而且呢有自己独立的想法啊，并且能够表达出自己的一种想法，表达能力非常强。有双生命线的人，而且两条平行啊，这是像平行啊，前提是要平行的状态是吉祥。而且呢是主事业发展顺利，从小慢慢的变大啊，这个事业呢从无到有，从小到大啊，名利双收。无论是在生活还是事业方面遇到困难的，可以迎刃而解啊，也有贵人帮扶。这贵人呢，可能是朋友啊，也可能是上司，或者是配偶，或者是情人都有可能啊。我们刚才之前讲的这个根性呢，女贵人比较多啊，是有这么一个特点啊，比较适合夫妻档啊，或者兄弟档啊，或者父子档啊，就去合作去经营事业。那么，如果是第二条生命线起点位于这个生命线中部啊，这个是生命线。如果是第二条生命线位于中部往下延伸啊，那么是主中年之后能够获得比较好的运势啊，在事业上遇到一些贵人，或者是掌握了事业发展的机遇，在中年下就爆发出来啊。这种人的耐力和意志力很强啊，是个不服输的人，懂得付出，所以在婚姻当中呢，多半是很顾家的一个特点啊。这个中期呢出现双生命线，两条生命线变化呢也会影响到一个手相当中的吉凶含义啊。如果是两条生命线都比较深刻的话，清晰说明呢，其实身体素质是比较健康的啊，而且呢，这个运势根基非常的稳健，这个是非常不错的一种特点啊。如果是主生命线出色啊，另外一条看起来比较糟糕的话，那么意味着其人容易受到外界因素的影响啊。如果是第二条生命线出现弯曲的话，这表示有可能遇到各种波折啊。而且呢，如果是第二条生命线出现断开的话，那么预示其人呢，他的恢复能力依然是比较好，不过在容易出问题，这感情方面容易出问题，这是生命线副生命线出现断开啊。当然，这种感情方面的问题呢，只是暂时的一个状态，后期进行一个修复啊。所以双生命线是非常不错的一种特点，无论是它平行的状态中途出现，还是出现弯曲，副生命线出现弯曲和断开，都会有主生命线进行一个护佑的作用。同时呢，副生命线对主生命线呢也起到一个保护的作用。好，双生命线就分享到这里。